今天搂个大羊头啊，家人们，来点灵魂蘸料。网上咋说交给啊？哎呦，蘸料，开漏。羊脸。嚯！大舌头。真烫啊！咬眼睛。毛。我是大伯，热爱美食，感谢家人们关注。今天呢，咱们来吃个羊头。你们老是说呢，我把羊头的皮呢都没有。今天呢，专门弄了一个有羊头的皮啊。
行，看一下吧，我就开吃了啊。先弄皮，哎呀。哎呀，洋葱那是辣眼睛的，直接是。可以整块的。舌头吧，就是不爱吃这个皮啊。其实最能吃的就是眼睛和那个还有舌头。说实话，这个肉比那个肉头厚啊，但是这个能把人吃饱。哎呀，有点辣，其实是这个葱辣。视频也看到这儿了，家人们啊！现在我给大家呢又说一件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你们呢一定要随着这条视频进来。今天我在厂子里面给你们把酱油酥鸡精味精呢要做一波特别大的活动啊！麻辣羊头啊，交给。太香了。